梦是什么？按照现在科学的解释，梦是我们潜意识的表现。假如身体出现了一些状况，在梦中也会显现。不少人都有过这种经验，梦到的事情在现实中真的发生了。后来周公解梦在民间广为流传，是迷信还是有科学依据，当然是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了。中国在古代，古人们把解梦看得很重，甚至觉得好梦能预示未来。其实说白了，解梦就是算命。相传明朝末年，崇祯皇帝坐江山时，他掌管的大明江山已千疮百孔，内部文武官员不管国家生死，外部满清和起义军进犯。崇祯也算是一位励精图治的好皇帝，怎奈自己无力回天，大明国运急转直下。有一天晚上，疲惫不堪的崇祯皇帝做了一个怪梦，梦见一位白发神人随意在他手心写个有字。第二天，崇祯思来想去，不知道这梦意味着什么。上朝之时，崇祯把梦讲给了大臣们听，大臣们听后个个挠头抓耳。不大一会，大臣们冲着崇祯皇帝连连道贺，说什么众皆称贺，为贼平之兆，意思就是进犯我朝的贼寇必被荡平，我大明江山千秋万代。崇祯听后非常开心，龙颜大悦。崇祯还没高兴一会，一位太监却破坏了开心的气氛，放声的哭了起来。这位太监是司礼监秉笔王承恩，大臣们都骂他真是扫兴。他的哭也让崇祯迷惑不解，急忙问王承恩，你为啥哭泣？王承恩抹了一下眼泪说道，陛下若恕臣无罪，我就说。崇祯说，尽管直言说来，朕恕你无罪。王承恩说，陛下，你做的这个梦明明是神人预言，大明江山不保呀。崇祯听后大怒，王承恩赶紧跪地解释说，陛下，神人梦中写的有字，看上半部像是大字却少了一捺，看下半部像是名字却少了一个日，所以这个字大不像大，名不像名，神人明明就是警告陛下小心贼寇，我大明危险将至呀。说完叩头向崇祯请罪。崇祯听后没有怪罪王承恩。当然最后的大明王朝我们都知道，北京城被李自成攻陷后，崇祯井山上吊自尽。那个时候崇祯身边只有那个敢说真话的王承恩，随着崇祯皇帝一起自缢而死了。